南投县信义乡中部爱护联双龙日托中心是全台最高海拔的老人日托中心，在卫福部长陈时中的见证下，结合中国医药大学附设医院、台积电慈善基金会董事长张淑芬、林增联慈善基金会及老吾老基金会共同在信义乡双龙村正式揭牌成立，让长辈白天不至于独守家中，也使得家属能够安心的工作。信义乡双龙部落今天特别热闹，在中部爱护联的协助下，双龙部落成立了双龙日托中心，是南投县内海拔最高的日托中心，也是信义乡仁爱乡的第一个日托中心。中部爱护联双龙日托中心，就如同我刚刚在讲的，这个地方是好山好水，不过好远好辛苦，不过呢，看到这么多人来，我们看到大家好关心，那好关心就一定会有好行动，大家拭目以待，我们大家把社会资源带进来，让我们的原住民的地区能够过得更好，受到更好的照顾。我们未来的我们长者能在地就医，在地接受服务以及送餐，另外电话问候，县政府这些年来一直在朝着长照2.0的目标一直在迈进，虽然还没有达到预期的目标，不过我们是走在前端，也希望这些工作人员以及我们包括旗舰店还有巷弄的一个长照站，这些都慢慢的布点的话，未来可以普及到真正需要的地方。台积电慈善基金会结合中国附一、林增联慈善基金会以及老吾老基金会在双龙部落成立日托中心，台积电张淑芬董事长希望未来可以提供更多的服务，让资源得以进入偏乡。我觉得今天对我来讲，我是蛮感动跟感恩的，因为这是我4年前一个小小的起心动念，就是希望能为一些独居的长辈们做点事情。那我没想到我们整个现在4年之内我们全省都做出来了，现在我在偏远地区，那这个双龙地区是我第一个成功的一个偏远地区，那我相信会重新再有，一定还会再有一些，我们都有在联络中。缘分认识了台积电张淑芬董事长，然后他邀请我一起做中部爱护联，谢谢，我们就从中部地区的独居老人照顾开始，因为照顾独居老人看到了台湾老人他们的需求，今天有这个机会一起来双龙部落替这些原住民的老人家可以做一点服务，我觉得很高兴，然后谢谢大家的支持，希望大家一起努力让台湾更好。中国附一在信义偏乡从事医疗服务将近20年，对于偏乡的照护相当重视，未来也会持续关照信义乡长辈的照护医疗工作，而老吾老基金会也会秉持着长照精神，为偏乡长者的照护而努力。已经在这个地方做了快20年了。那我们去年有曾经得过《眼见》杂志的社会企业责任奖。那这个奖其实不是只有中国医药大学，我们要感谢爱护联，还有政府的卫福部的一个计划，还有老吾老基金会。还有林增联慈善基金会，那等于说，3个基金会，还有一个学校医院这样自己组起来，我觉得这是非常很棒的组合，然后我们会继续好好的做下去。老年的日托中心就是1、2、3、4、5，年轻人上班就把家长带来，所以张董事长送了一辆车，让我们很方便去把家长接来。因为信义乡有什么特点？地缘广大，交通不便，资源不足。所以我们就把资源带到信义乡来，那由 IDS 由我们基金会大家一起来把这个事情扩散，我们未来还期待什么？期待能够成为日照中，成为那个 daycare， 因为日照中心它就必须要服务有失能的长者，现在我们日托中心服务的还是方便行动的老人，所以对那一群假设是失能的我们这个计划现阶段还没办法做到，可能下一阶段我们可以把我们的服务再扩大的时候就可以到这样的范围。
在中部爱护联的支持下，南投新宜乡双龙部落成立日托中心，让部落长辈耆老可以聚集在一起，不用每天在家看电视。在这边也有许多的活动可以参与，就算生病也有人照顾。县府感谢台积电慈善基金会、老吾老基金会、中国妇医以及林真莲慈善基金会的努力，让部落长者能够有舒适的活动空间，安适的度过每一个快乐的时光。